由知名糕饼业者跟十多家微型创业店家一夜结盟的农产公司，这一天在大甲正式开幕，现场贩售许多友善农地的作物商品，提供生产优质产品的微型创业者销售平台。假日呢，还会定期举办小农市场跟晒稻谷等娱乐的体验，提供民众一个旅游的新景点。幸福三宝，互惠共好。拉下布条，宣布这间由糕饼业者与三宝文创协会等十间店家异业结盟的农产公司正式开幕，现场集结台中三宝咖啡、茶、糕饼等产品展售。而这片彩绘墙面后的课堂教室，未来还会定期举办晒稻谷、做芋圆等 DIY 体验，好吃又好玩。所以我们在台中市呢，小型企业、微型创业的企业呢，都会在这一边做一个结盟的动作。我们小农市集的产品会在这边上架做提供，包括蔬菜，还有有机的蔬菜，还有有机履历认证的芋头，都会在这边来跟大家做见面。我们算是一个异业结盟的一个协会，我们以大拉小啊，让提供很多小的平台给一些小的一些有很有活力的一些店家能更多的通路。翻开零农药检出的认证，业者表示，现今食安问题严重，所以要求每样商品都必须提供产销履历与零农药检出证明才能够上架，希望让民众吃得安心。而这样的异业结盟，让生产优质产品却苦无通路的微型创业者创造了新的销售平台。微型企业我们没有巨额的资金可以打入通路，所以我们的产品只能在像有在地特色的文创商店来推广。那通路的商不要再迷信，大企业的产品不一定永远都是最好的商品，所以我们这些文创微型的企业，我们所推出的商品都是让我们消费者可以值得信任的产品。外面我们买的哈，大部分也不晓得它有没有超标农药啦。我来感觉到这边来好像看得很放心。业者倡导土地永续，以环境教育为基底，除了友善农地的作物商品贩售外，假日还会定期举办小农市集与娱乐体验，提供来到大甲旅人一个休憩驻足的新景点。记者李明轩台中报道。